今天要问老师什么问题呢？我是第一次来啊，老师真有那么厉害吗？那不然问老师，我是怎么样的人呢？你是一个眼睛很小的人，废话，这看就知道了吧？而且你的 MBTI 16型人格是 ENTJ 指挥官，这怎么会知道？因为你在玩明星三缺一最新推出的古天乐16型人格测验的时候，被老师偷看到了。明星三缺一，等你来加一。